我们现在做的这个是要做这个 Meta Analysis 一个 File Explorer， 就是我们说整合分析啦，然后它是森林图，那这是做出来的哈。那我们是用现成的资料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哈。我们现在把它开一个 New 一个哈。然后这个是在 Group 里面的一个范例，我们先用它 Group 范例啊，这边就会有这个 Meta Analysis File Explorer 的资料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从这个资料里面，一般来说，它就是说，它这边有一个 Low Limit 跟 High Limit， 然后这是低跟高，那是相对的风险，然后这是3组资料，那是 Column 它有3个 OK。那画这个的话，我们必须用这个内嵌的啊，我们要选这一个，这边有很多种，但是请你选这一个。那我们这画出来，一般我们都需要把它 log 化哦，所以在轴上点一下。那在这个选轴哈，这边 X 轴上选 log，OK， 我们这个就把它 apply 一下。那这边变 log， 那一般我们这边中间还会再画一条一个线哦，来看这个，因为它是 meta 嘛，它是一个比较以中间线为主，所以我们这边还要再加一条线。那这一条线我们有内建的一些功能哦，你在这个 X 轴上哦，这边在这边哦，你打一个 9， 它就会有了。那你这边的颜色你可以自定哦，或者你的9的形式你也可以自己定哦，线型的哦。OK， 好，那我们这一个 Meta Analysis File Explorer 的我们这个范例就做到这边了，谢谢。